司马懿为何会做出如此狠毒的决定？他就不怕被天下人咒骂吗？11年后才知道他的高明之处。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内容，想要及时获取最新内容，订阅我，期待与你在油管中互动。大丈夫生于乱世，当代三尺剑立不世之功，东汉末年天下三分，在这乱世之中，各路英雄豪杰层出不穷，有智慧谋略过人的诸葛孔明，亦有一心为兴复汉室而斗争的刘备，魏蜀吴三国鼎立，各举春秋，到底谁能够笑到最后，成为了一个多变的未知数？除了曹操、刘备、孙权这些著名的三国人物，司马懿这个名字想必你一定也很熟悉。司马懿的智慧和计谋可以与诸葛亮相抗衡，甚至说这只种虎一点也不亚于卧龙和凤雏，种代表坟墓。从司马懿这个外号就可以看出，此人十分阴狠毒辣。公元237年，司马懿带兵征辽时，眼看着将士要被冻死，依然不把棉衣分发下去，独占棉衣，自污避祸。公元238年，原本依附于魏国的辽中军阀公孙渊决然背叛了魏国，掀起了反魏的旗帜，给魏国带来了巨大的冲击。然而辽东地区的恶劣气候和与京城的距离，使得魏国朝野对征讨辽东颇感茫然。面对这个局面，曹睿只得紧急召回了因病在家的司马懿。毕竟在这个时候，除了曾与诸葛亮斗智斗勇的司马懿这位老臣之外，魏国真的找不到更合适的人选了。司马懿果然不辱使命，他率领着10万大军奔袭辽东，一到辽东就展现出强大的战斗力，使公孙渊的军队溃不成军。此外，司马懿还采用了声东击西的策略，对公孙渊进行了偷袭，使公孙渊为了防止后方被攻击而赶紧撤退。最终，司马懿借助以逸待劳的战术，将公孙渊的部队一一击败。公孙渊只好躲进城内，希望能抵抗司马懿的攻击。然而，司马懿可是玩过耐心的，他知道这场战争不可能一蹴而就。为了削弱公孙渊的抵抗力，司马懿命令在城外堆放了土堆，阻断粮草的补给，使公孙渊的军队陷入困境，不得不吃人肉来维持生存。在这种极度恶劣的环境下，士兵们的心态崩溃了，城中的百姓主动打开城门迎接司马懿的入城。然而司马懿却表现得心狠手辣，他担心辽东离京城太远，将来可能再次发生叛乱，因此下令进行了大规模屠杀。城中所有年满15岁的男子都被斩首，这个城市也变成了带有威慑力的景象。司马懿的残忍行为让辽东百姓敢怒不敢言，但军中的士兵们对司马懿的果断行动赞赏有加。然而他们没有想到的是，司马懿的果断并不仅限于对外表现，对内同样如此。当时北方的冬天气温骤降，零下几十度，漫天飘雪，这种恶劣的天气让司马懿的士兵们非常苦恼，甚至有人因寒冷而死伤。担心手下的士兵，司马懿的将领们上前请求他分发曹睿不久前送来的一仓库棉衣给士兵们。这本应该是正常操作，但司马懿却断然拒绝，儒者官务，人臣无私师也。也就是说，这些棉衣是属于曹睿的，身为臣子的司马懿不敢私自分配，他宁愿看着士兵们在寒冷中死去，也不愿意动用那些棉衣。这种做法引起了很大争议，士兵们认为司马懿这是自私的独吞资源，怨言四起。然而司马懿始终坚持不分发棉衣，他们无法改变他的决定，只能上书向曹睿告状。然而曹睿却非常赞赏司马懿的做法，不但没有惩罚他，还将他升官。这正是司马懿的聪明之处，他独自带领大军远征，本来就容易引起众人的忌惮，更不要说曹睿一直对他有所戒备，如果他分发了棉衣，不免会有人认为他是为了讨好人心而行，这不是在主动给曹睿找茬吗？因此司马懿宁愿被众人骂名，紧紧攥着那些棉衣不放，制造了怨言四起的局面。这种自污的手段确实让曹睿放下了心，将他召回朝堂。司马懿野心勃勃，心思缜密，非常警惕。年轻时他深受曹魏阵营高层们的质疑，虽然并没有威胁到他的生命，却让他养成了小心谨慎的性格。正因为如此，当他在辽东战场上时，宁愿让士兵们冻死，也要霸占那些棉衣，他以此来自污避祸。也正是因为他的谨慎，才能赢得曹睿的信任，成为曹家的得力臣子，最终夺取了魏国的控制权。接下来我们再了解一下司马懿。忠良之家司马懿。公元179年，河内郡温县司马家族手握大权，忠良一生。司马懿于这年出生，司马家的人也战功赫赫，
汉朝城西将军司马钧是他的其祖父，曾任东汉洛阳令的司马防是其父亲，受到这样家庭的感染。从小司马懿接受着传统儒学入世思想，也比同龄人有着超乎寻常的见解，司马家也就是这样效忠着汉室，推崇儒家的正道思想。此时曹操被司马防看准，才能举荐入朝为官，由一个不起眼的官员起，直至曹操挟持着天子的时候却久久不肯登基为皇帝的原因，就是曹操的身份地位和当时的时局所不许。但曹操已经注意到了司马懿的才干，多次想要邀请司马懿辅佐自己完成大业，但司马懿所接受的思想不允许和曹操一起谋夺汉室朝廷。于是他就装病回绝了多次上门的说客。司马懿在公元208年来到许昌，眼见着汉室日益颓败，却对曹操的政见有了赞同之心，并在时机允许时，司马懿一举支持曹操称帝。曹操称帝受到了当时大臣的极力反对，但司马懿的才干颇有名望，使得曹操稳坐宝座。至此，司马懿和曹操二人推心置腹，共同谋划天下大事。我们知道，曹操向来都是疑心颇重的，但他始终没有对司马懿下手。这不光光是因为他忌惮司马懿背后的势力，还因为司马懿本人也非常有才干，很会处理自己与上司之间的关系，这点在后面司马懿不愿发放棉衣的事情中就能够凸显出一二。总之，经历了曹操、曹丕、曹睿三代皇帝，司马懿还是安然无恙地活着，这与他和曹操之间的惺惺相惜不无关系。司马懿与曹操后代。再说曹丕登上皇位之后，他就将曹操的告诫抛之脑后了，不仅仅非常信任司马懿，还交给他了不少重大的军事任务。要么说司马懿非常会处理自己与上司之间的关系呢？司马懿在曹丕手下虽然得到重用，但是为人处事更是谨慎小心了，这让曹丕对他更是轻言有加。遗憾的是，曹丕仅仅在位了6年就去世了，那他的皇位只能由其子曹睿来继承了。不过谁来辅佐这位年轻的帝王呢？曹丕第一个想到的人就是司马懿，于是在自己临终前，他将自己的孩子曹睿交给了司马懿。司马懿在辅佐曹睿的时候仍然表现得非常淡然，从来没有表现出过不臣之心。不过曹睿此时并没有完全信任司马懿，毕竟有公孙渊这样的前车之鉴，他不得不防着司马懿也给自己来这么一手。只是他的顾虑被司马懿看得一清二楚，从此司马懿的行事作风更加的谨慎小心了，不出丝毫差错，以免被抓住小辫子。而接下来这件事才让曹睿完全对司马懿放下了戒心，那就是在公元238年，曹睿命令司马懿带着人马去讨伐辽东太守公孙渊。曹睿想借此机会征讨辽东地区，当然或许也有借此机会敲打司马懿的含义。司马懿应该意识到了这一层，于是在带兵打仗的时候不仅仅竭尽全力，还动用了脑筋，想让曹睿彻底放心自己。三国最大赢家司马懿出生于公元179年，比诸葛亮还大2岁，而且作为一生的宿敌，诸葛亮27岁就出山入蜀，司马懿29岁才入曹魏。虽然司马懿入战局晚，但是司马懿活得久，熬死了许多人，仅曹家就曹操、曹丕和曹睿三代人，可以说是不战而熬死顶头上司。司马懿从40岁开始相继熬死了政敌杨修，活了65岁的曹操，39岁的曹丕，54岁的诸葛亮，到了60岁还熬死了35岁的曹睿，去世的时候已然高龄72岁。根据历史记载，三国时期人均寿命26岁，司马懿竟然活了72岁，年龄比整个三国时期60年还长。这就如在平均76岁的现代，司马懿活了200余岁，无疑是长寿将军。可以说司马懿取得最后的胜利和他能活有很大关系，毕竟活到最后的才是真正的赢家。那么为什么司马懿如此高寿呢？有人戏称司马懿五禽戏打得好，也有人说龟缩了一辈子肯定长寿，实则不然，寿命长其实和司马懿的心态很大关系，也可以说是求生欲。其实和三国的人很对比，司马懿更像是个现代人，司马懿的生活习惯相似。他只有一个妻子张春华，在朝廷当职也如职场上一样，朝九晚五，到点就走，从不加班，还深知民心的重要性。他教导儿子，得民心者可为天子，笼络人心可一统天下。虽然时代不同，但是其道理却很相通。他在位期间兴修水利、农田，而且曹魏的两大军屯基地的开创都与司马懿有关，造福了一方百姓。可以说如果不是生逢乱世，司马懿在如今的盛世也会是造福一方的好父母官。